生活在一个战火连天的世界，母舰一步步摧毁人类的家园，上海成为了人类最后的希望，也是最终的战场。一拖泥，一拖泥，一拖泥，泥泥泥。今天不要管我了，我就在这儿活着，活着，活着。上海发威！上海发威！灰鹰小队加油！随时待命。